各位中广新闻网的听友大家好，欢迎收听周日 Mr. Big 焦点人物焦点话题时间，我是节目主持人郭志珍。回到节目中，我们继续访问到的是康健杂志的副总编辑张小慧小姐。小慧你好。你好志珍好。好，小慧，我们赶快要来追根究底啊，是吧？好，这该问的问题我们还是得问啊。嗯，好，那我就还是要来问政府了哈，问我们主管机关，面对其实我们看到很多医疗的资源不仅不公平，甚至我们还看到某一些财团化经营的医院大赚钱，好，那几乎他赚钱之余，如果说他是能够把经营医院当成是一个非常有良心的事业的经营，其实也就罢了啊。但是我们看到很多财团化的医院，他到底真的不懂，他到底是在从事医疗的救治事业，还是在经营医疗的利益事业啊？所以他结果我们看到了两种现象的发生，一种就是里面的医师医护人员被当成是血汗医院，就像有点类似我们在很多台商在大陆的那个血汗工厂啊。那另外我们的一般老百姓就变成是被当成是剥皮医院了，一层一层的被剥皮啊。好，但是我们的署长怎么说呢？对啊，因为我们的署长他自己本身也是从医院的院长出身嘛，当然他也会从管理的角度认为说，医院医管专家认为说，医院的利润在7-8%是合理的啊。那他说很多医院都在这个数据哈，那当然刚您也提到说，哎，长庚医院利润特别高，确实我们有去问过长庚的管理中心啦，他们确实是有很多是来自于他们本身当初王永庆董事长就有很多台塑的股票，那从那边滋生利息，他们也会说反驳说，他们这些利润其实是没有到他们这些管理人员的口袋里啊，那去了哪里？他们就是都还在基金里面，但是我们也希望说，他们是不是可以把这样的钱拿来就先回馈给我们刚刚讲很辛苦的医师护理人员，你如果用比较好的条件，他们的那个医疗品质会比较好啊。没错，好，我们就不仅要说啊，这次访问邱署长他的回应里面，他说，就像刚刚小慧所转述的，他认为说长庚医院的利润特别高，是因为来自于台塑的股票。是，哎 ，Come on， 那除了长庚医院，其他医院呢？有啊，对不对？所以我们的署长在面对问题的时候，竟然用这样子的方式在回应，其实是令人觉得难过跟遗憾的，蛮失望的，很失望，很失望。这个是我们很难以想象，竟然是来自于我们的一个卫生署署长所讲出来的一个答案。其实他应该要更有积极、更有担当、更有作为、有高度的去面对这样子一个问题，否则你只是放任这些财团医院继续去奴役跟血汗这些医护人员，是这样子啊。然后我们竟然也看到，其实不仅这些让医院赚钱，甚至医院赚钱之余，我们整个还拿钱去补贴他。是啊，是啊，这是怎么回事了呢？那个其实在于是说，我们有很多的优惠，就是台湾的医院制度其实是财团法人嘛，除非是说我们真的知道某些贵族医院，他是说你去就是自费，那大家都很清楚，那就是市场机制，他不看健保的。但是绝大部分90%-95%以上都是跟健保签约的医院的话，那有一些医院是用公务预算补助，那有一些医院是说，我们但你如果用财团法人医院的话，那它是有很多很多的优惠，包括土地的优惠、盈利的优惠，或者是买仪器的优惠。那这些优惠其实就像我们前署长说的，说其实这你应该回馈到民众，回馈到医护人员嘛，而不是说你就拿来说扩充设备啊或者什么的。所以我们其实还是要讲到说，终究你医管不是气管啊，你气管就是要追求利润，但是医管其实牵涉到医院里面都是人，包括临床医护人员，当然最重要就是病人。那如果你都把它化成台面上的数字，说我要从这病人身上拿到多少钱，但是没有想到说其实有更重要的生命品质跟病人将来生活品质的话，那真的就会很可怜。那如果是用这样的代价换过来的医院，那当然也不值得我们尊敬啊。没错，好，其实我们这样今天这样谈下来，我们整个台湾的从健保制度到整个医疗体制真的是千疮百孔，还蛮大问题的。是不是呢？其实如果这样子下去的话，我们真的很难以想象再过10年好了啊，其实每个人都会长大，也会老，你会
你会也会生病，你也会面对医疗 的需要的需求的问题的时候，其实今天不管我们是一般的小老百姓，还是你今天是一个专业的医师，或者是你是一个医生医院的经营者，甚至更重要的是一个医疗体系的主管机关的主管，其实都一样是人，你都会生病。没错。好，那今天如果我们不去面对这个问题，甚至你在你某一些职权里面，你甚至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让他过，或者你根本就是跟他一起一丘之貉搞在一起的时候，其实最后是大家一起承担最大的痛苦的结果。就是大家都要灭顶啊，是啊，大家都灭顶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里面有句话说得很好，当医护人员都开始逃命的时候，那最后没命的就是一般这些人了、啊、我们小老百姓就没命了， 是不是呢？是，尤其是我们这些普罗大众。如果说你说你是很有钱或什么、你可以到国外去，你可以找托关系、你可以当 VIP， 但是真的我们这些缴税乖乖缴健保费的民众，如果是得到将来这样的医疗品质，是我们大家都不愿意见到的啊。是、好，当然今天我们谈这个问题，我们真的说希望能够让我们的主管机关能够听到，我们的官员能够听到，能够正视已经如此严重的医疗问题以及一般老百姓所碰到的痛苦的心声。媒体的责任，刚刚小辉说的，就是要找到问题，试着想办法去找答案，让我们的主管机关，让我们政府机构能够听到而愿意去做改变。 是好不好？好，大家一起努力吧，真的是只能这样子了。 OK， 今天节目关系，非常高兴邀请是小慧接受我们访问，谢谢你，谢谢谢谢之真，拜拜。 okay, 拜拜。